新加坡威抗空调服务公司祝大家瑞龙贺岁，龙年大吉。在这个炎热潮湿的气候下，选择正确的空调是确保您在家中享受清凉舒适的关键。那么，在选择适合您家庭的空调型号时，确保考虑房间大小、使用需求和预算。一台合适的空调不仅可以为您带来清凉，还可以提高能效，降低用电成本。那么，空调型号在哪里可以看到？下面几张图片可以让你更轻易地知道它们在哪里。一般室内的空调在这2个地方。空调的室外机，请在安全的前提下查看哦。空调室外机器一般在这2个地方可以看见它们。希望这个视频能够帮助您更好地了解在新加坡生活中选择空调型号的重要性。联系电话8511594，再来一次8511594。